我敢说呀，99%的人都不知道这个做法。今天呢，我教你一个小诀窍，保证做出来的牛肉色泽红润、软烂入味，比豆腐呢还要嫩。咱们在家里烧牛肉呢，尽量选择这种牛腩肉。你看它有肥有瘦，而且还有筋膜，口感特别的好。而且呢，它越炖越香。咱们把这个牛肉给它切成这种大一点的筷子你千万呢不要切得太小了，切得太小它吃起来呢就没有什么口感了。咱们这个切好的牛肉呢，千万不要直接下锅就烧了。咱们先放到一个大盆里面来，然后呢给它加上1大勺的食用盐，接着再给它呢来上少许的这个花雕酒。咱们把这个牛肉呢给它去个腥味来把它抓拌均匀，让这个牛肉和这个盐呢还有花雕酒呢给它充分的抓拌均匀，让它全部渗透到这个牛肉里面，这样呢才能够把这个牛肉里面的血水腥味呢给它释放出来。来抓拌均匀以后呢，咱们就放在这里给它腌制个10分钟。腌好以后呢，咱们直接连着这个花雕酒呢一起给它冷水下锅焯一下水。哥姐们记住了，咱们在家里做所有的荤菜肉菜类焯水呢，一定要冷水下锅，因为随着这个水温呢慢慢的升高嘛，它才能够把这里面的血水腥味给它释放出来。水开了以后一定要把表面的这些浮沫呢给它打出来，因为这些浮沫全部都是它血水和腥味的主要来源。打干净了以后呢，咱们再给它煮个2、3分钟，然后捞出来呢，一定要用温热水给它清洗一下。如果说你用冷水清洗的话呢，一冷一热热到冷缩，那这个牛肉呢就会发柴发硬，口感就没有那么好吃了。咱们把这个牛肉洗好以后呢，一定要给它捞出来，把这个水呢给它控一控。咱们要想这个牛肉呢吃起来口感特别的香，来看好了，锅里呢油烧热了以后，咱把这个牛肉下锅，用小火呢给它煸炒一下，炒到这样表皮有点微微的发黄了，出现这种美拉德反应了，然后呢加上一点葱姜，能吃辣的加上一把干辣椒。做这个牛肉呢不需要太多的香料，咱们只需要2个小八角就可以了。很多朋友在家里做这个红烧菜呢，做出来不是颜色不够好看，就是这个味道呢不够浓。今天呢我就告诉你，以后你们就去超市呢买上一包这种松茸红烧酱汁这一包呢是60克，一包可以烧1斤半到2斤的食材。这个红烧料呢是大厨按照比例调配好的，有了它以后呢，咱们鸡精、味精、生抽、老抽啥都不需要放了。你看这个颜色是不是特别的红润，特别的漂亮？这么好的红烧酱哪里有卖的呀？这个红烧酱料在你们当地超市都是能买得到的把这个牛肉呢全部给它炒上色了以后，接下来呢咱们就开始给它倒入开水了这个开水呢记住了，一定要没过这个牛肉来倒入开水以后，咱们先开大火呢给它烧开，烧开了以后呢转成一个小火给它炖个1个小时。如果说家里有高压锅的话呢，你给它用高压锅压15分钟就可以了。好了，时间已经到了，来我们打开来看一下哇塞，你看这颜色漂亮吧？来，喜欢吃土豆的呢，咱们给它加上一点土豆进去。咱们把这个土豆给它铺平整，然后呢，再次开小火呢，给它烧个15分钟。最后呢，咱们把这个汤汁给它收一收，把这个汤汁呢给它收的浓稠一点。最后撒上一点青蒜叶点缀一下。哇塞，这样做的牛肉看着真的是太有食欲了，色泽红润，软烂脱骨。哥姐们，如果这道菜满分是10分的话呢，你能给老妹打个几分呢？来，我先来替你们品尝一下这个牛炖的特别的软烂入味，真的是特别的好吃。姐妹们一定要按照我的方法呢回去试一试